伏尔加壁炉式电取暖器，增添温暖，营造温馨。本款电取暖器造型沉稳现代，金属框架打造，高温喷粉工艺，精致时尚，配合欧式壁炉窗，不失为一件精美装饰品。采用 3D 动态仿真火焰设计，拥有 OptiFlame 火焰专利，再现木炭燃烧的视觉享受。内置灌流式风轮驱动，铁铬丝发热体组，1秒速热，即开即用。一个按键900瓦，2个按键1800瓦，2档功率轻松切换，循环恒温加热，保湿不干燥，利用对流效应，出风流畅集中。高热效可覆盖30平米的房间，低音运行，安静不打扰。